家好，欢迎来到国风剧场。本以为这一季的浪姐因为请来了那英和宁静会成为节目最大的看点，但却有意外收获，那就是王心凌一人扛起了整个节目的热度。首期开播后，王心凌不仅迅速霸占了热搜词条，还吸引了不少观众为其打榜制造话题，包括一部分豪掷千金的粉丝为了让王心凌继续留在节目中不成为炮灰，纷纷购买芒果的股票。这波操作属实让人意料之外，毕竟往季的浪姐热度同样很高，P哥更是成为了年度最佳综艺，也没有出现类似的现象，没有哪一位姐姐或是哥哥仅凭一期节目就火出圈，但王心凌做到了。只不过观众在支持她的同时，也对芒果台提出了质疑，王心凌短短几分钟的舞台能够撑起节目热度，但她的镜头实在是少得可怜，就连评论区也沦陷了，不少观众直言节目组不识好歹，没有眼力见，不知道谁是主角。单单是从观众的评价就能看得出来，一部分为节目贡献流量的观众都是奔助王心凌而来，无论是从话题讨论度、视频播放量以及话题阅读次数等各个方面来看，王心凌已经创下了记录，甚至粉丝们喊出口号，你一票我一票，王心凌八十还唱跳。王心凌这一次选择的是其经典的歌曲《爱你》，这首单曲推出时曾经风靡一时，而在浪姐三的舞台上，王心凌以 MV 中的造型亮相，这也使得不少观众开始挖掘其过去的影像视频，唤醒了80后、90后粉丝的 DNA。无论是歌坛或是影视圈新秀不断，即便是像王心凌这样曾经红透半边天的艺人也被后浪拍在了沙滩上。然而事实证明，一旦这些老牌的艺人足够努力，就没有新人什么事了，哪怕只是在综艺中露脸，就有再度翻红的可能。从王心凌的歌曲数据统计来看，自从节目播出后，她的歌曲在24小时内收听人数就达到了204万家，每一首歌曲的热力值飙升，排在首位的就是她在节目中演唱的《爱你》。在这样的高热度下，王心凌也成为了全站排名第一位的音乐人，音乐指数呈直线上升的趋势，种种数据都表明王心凌又一次翻红了，而她一人带来的热度就助力节目出圈，吸引了更多的观众。如今的综艺节目大都是对标比较年轻的观众群体，但浪姐和 P 哥这两档节目主打的却是30加的哥哥姐姐，引发的话题会吸引一部分年轻的观众，但对于同样庞大的80后、90后观众群而言，这档节目却是他们的青春。王心凌承载的就是这一代人的回忆，虽然在这之前浪姐也请来了不少老牌的艺人，其中不乏一些曾经红极一时但如今过气了的明星，只不过他们都不具备王心凌的强势噱头，被芒果台忽略了的80后、90后观众一旦发力，完全是意想不到的效果。虽然从前两期节目来看，浪姐三力捧的是于文文、郑秀妍等人，而营销的主要话题则是那英和宁静，可见节目的重点还是放错了。观众喜欢的并不是说话够拽甚至有些不礼貌的于文文，也不是那英和宁静这样剧本感明显的互怼，真正期待的是有实力又能勾起回忆杀的姐姐，比如阿娇、阿嫂再合体，完全可以当作营销的热点，但偏偏被芒果台忽略。而王心凌作为无数观众的春回忆，也能够起到像P哥大湾区哥哥的效果，但节目组却自信地以为铺垫话题营销他们想力捧的艺人，观众就会无脑跟风。无论是将王心凌放在演艺圈或是歌坛中，她所建立的成就几乎是现在的年轻艺人望尘莫及的，即便是一部分姐姐能够凭借浪姐这档节目人气大噪，粉丝基数也依然不及王心凌老了的粉丝们。情怀的滤镜成了王心凌的最大加分项，从观众的热搜词条就能看得出来，都在讨论王心凌《爱你》的舞台以及早前她出演过的偶像剧作。作为华语乐坛鼎盛时期的中坚力量之一，王心凌的火爆并不意外。无数观众对于王心凌的追捧，其背后反映的也是观众对综艺节目的期待，依然是希望能够掀起对于青春的美好回忆，尤其是浪姐和 P 哥是最能够达到这一需求的，与其强捧，不如迎合观众喜好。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喜欢的点赞留言加关注，我们下期再见。